当地时间3月19日，巴基斯坦在首都伊斯兰堡举办了国庆日阅兵仪式彩排，巴方在活动中举行了飞行表演、跳伞演习等内容，全面展示了巴基斯坦各兵种的力量。此次活动最为引人瞩目的环节是中国人民解放军陆海空3军仪仗队首次亮相巴基斯坦。中国军人的高水准表现赢得了巴方民众的广泛赞誉。活动伊始，巴基斯坦军队多个方阵整齐划一通过彩排现场，坦克、装甲车、无人机和导弹等武器也分别亮相。巴空军战机编队飞过现场时，引发了巴方民众阵阵欢呼。巴方展示环节过后，令人激动人心的场面终于到来。3军仪仗队方阵精神抖擞地出现在彩排现场，鲜艳的5星红旗在仪仗队官兵手中迎风飘扬。人民日报记者注意到，3军仪仗队方阵在行进期间还特意用乌尔都语高喊“中巴友谊万岁”，巴方民众对此报以雷鸣般的掌声。3军仪仗队此次赴巴共派出90人参加巴国庆日阅兵活动，希望通过参加此次阅兵，展现中国军人和平之师、威武之师、文明之师的良好形象，为国家和军队争光，同时为两国全面战略合作伙伴关系做出应有贡献。军仪仗队第一次来到巴基斯坦，参加巴基斯坦日的阅兵活动。我们这次来很高兴，我们是带着中国人民、中国军队的友好感情来的。来到过后啊，我们也充分地感受到了中巴之间的友谊。我们和巴基斯坦的关系啊，就是好邻居、好朋友、好伙伴、好兄弟。我们是全方位的战略合作，全天候的战略友谊。我们这次来也是向巴基斯坦人民、巴基斯坦军队传递友谊。